怎样？上天心情还好吧？韩国瑜正式卸下高雄市长职务，任内最后半天五度悼念已故议长许坤元。然后没有错，放来往右后方。市长今天是不是以地方工地行程为主？加上这天是许坤元的头七，韩国瑜出来时眼眶泛红，讲话也是有气无力。难道是在里头情绪崩溃吗？因为十一日的道别音乐会上，韩国瑜提到许坤元也多次哽咽。我们敬爱的许坤元议长，他的决绝。离开让我伤心无比。韩国瑜甚至说自己会等到许坤元27日告别式结束才会离开高雄。其实两年前他决定参选高雄市长，外界根本不看好，没有人脉，没有资源，唯一有的就是许坤元的情谊相挺。没想到会发生这样的悲剧。事发后的每一天，韩国瑜天天都到殡仪馆上香，解除职务之天，仍勤跑地方公祭，还不忘和乡亲们喊话。祝福大家，谢谢。要多想我，会一定啊！是啊，加油！支持者大喊加油，韩国瑜难得露出轻松笑容，媒体一路跟车，他也特地摇下车窗挥手，心情看起来恢复不少。任内一年多的深耕，被迫画下休止符，下一步该何去何从？韩国瑜这样回答：想好下一步是吧？正在走啊！记者谢博士、王书宏、潘颖文、M 小组高雄报道。